首先我谢谢午夜学的制片，然后导演，然后找我们帮他做这个案子，然后我虽然做了很久但是这50年来，我每天的工作都在这件事情上面，然后我兢兢业业对每一部电影负责。今天真的最要感谢的是我太太我每天都在工作，然后她要容忍我这样子不眠不休，这样子为我接的每一个案子付出，这样谢谢大家。谢谢评审，谢谢金马奖。可能真的太紧张了。谢谢杜老师，跟杜老师工作这些年来学到非常多。谢谢冠廷，然后谢谢深色盒子的伙伴们，谢谢这次一起合作呈现这部午夜学的小蝶、姿雅、小杨、阿斌、芬轩、慕容、佳琪、玉华、真宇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金马奖，谢谢各位评审，谢谢杜哥，谢谢深色盒子的兄弟姐妹，还有框框外的姐妹们，谢谢我老婆、我的女儿，我在台湾以及在马来西亚的家人们。我不是个聪明有创造力的人，所以我要特别感谢杨金安师傅、汤哥汤香竹、郭哥郭礼奇、许正一、杜泽刚。这座奖肯定的不是我个人，肯定的是这些前辈学长们传承教导的技术。谢谢。谢谢颁奖人，恭喜得奖者。